温度控制器的检测方法。我们看一下，对于温度控制器的检测，我们也可以采用万用表检测触点阻值的方法来判别温控器的好坏。通常情况下，温控器的阻值很小，看这个温控器所测得的阻值大约为 0.8 欧姆，这说明这个温控器性能是良好的。好，我们接下来再测量一下这个温控器，用万用表的2个表笔接温控器的节点，看它所测得的阻值大约为 1.2 欧姆，这说明这个温控器也可以使用，但相比较前一个温控器而言，它的接触性能